作为在野党的国民党招委廖国栋委员，竟然呢，大部分都把一些有意见的进步的修正动议呢，通通归类到乙案丙案去，也就是完全不去动原先经济部甲案的任何的条文版本。那如果按照这个情形继续审下去，极有可能就用经济部原来提给行政，就是行政院最后的那个版本呢，就是最保守的版本，送进院会，然后就通过。那也就是说，蔡总统跟前任行政院长的这个矿业改革，也就是大打的折扣。好，所以我们今天特别召开这场记者会，因为呢，我们这个廖国栋委员又继续要排审矿业法，那我们希望呢，能够真的国会发挥它应有的功能，然后要求行政部门修改它那些保守的条文。然后落实矿业改革里面的霸王条款，我们需要调整之外，再来其实很关键的就是我们旧有的矿场需要更严格的回头再检视哈。那旧有的矿场要检视什么呢？我们的稿子上面写得很清楚哦，它必须征得土地使用管理机关的同意。未来我们的国土计划哦，有内政部的审议，以及有地方政府、县市政府的审议。这些旧的矿场，其实在下一次展现的时候，都必须进到这两个审议哦，这两个阶段的审议去做一个把关，区位是否适合继续挖矿。或者是它如果离聚落太近，离环境敏感区太近，它是不是可以减区，或是中间设一个缓冲的地带？哦，这个部分是我们觉得是在区位适宜性上去重新检视、再把关的一个很重要的程序哈。再来就是环评跟原住民的权利的条文，也希望可以在展现的时候哦，至少在展现的时候可以把这些旧矿重新再去回头去通过部落的同意，以及在环境影响评估方面的这个同意。哦，这两个部分是我们非常强调说，要把旧矿再严格把关的很关键的条文。经济部有行政院的一个版本，根本不可行，也是倒退路，是走回头路，甚至跟去年七月新的局长上任所提的那个版本比较起来哈，根本是开倒车，根本是在文物财团。我们在整次的审查里面啊，其实有发现哦，经济部非常非常不愿意接受哦，其他机关哦的一些审查的内容哦。那其实如果经济部要这样子做的话，我们会强调说，那你自己内部的经济部的审查，你必须做得更严格、更好的把关哦。所以其实，在矿权设定的时候，我们会希望他们把环境敏感区位哦的适合性，把它再拿进去来做一个重新的检视哦，必须取得环境敏感区的主管机关同意哦，才可以挖矿这件事情，我们也再次强调把它放进去。不知道为什么经济部他非常的坚持哈，我们也要求经济部哈要以国家跟这个利益跟人民的权利福祉为考量，不要再这样继续的这样维护财团来破坏我们的国土跟山林。另外有一个部分就是我们的知情同意权哦，我想这个部分哦，我们是建议一定要把它纳入矿业法里面哦，让矿业法能够迈向环境跟文化永续的发展哦。同时在申请这个矿权的时候，展现的时候呢，要纳入这个观矿计划等等的评估资讯哦。让亚泥案以及其他矿场的开发哦，能够有一个比较合理的处理机制啊。这个经济部看起来真的像是徐旭东开的，我们不由得要怀疑啊，经济部一直在打这个矿业法，让它可以顺利的书委员会跟三读通过，一定程度也还是在图利跟护航徐旭东的亚泥。因为亚泥最大的新成汤矿区已经在去年用三个月的破历史记录的最快的时间来违法通过，通过以后他就可以继续20年的开采，而同时间经济委员会做了这段在矿业法三读通过修法之前
不得核定其他矿区的展延，也就是这样的情况继续发展下去的话，经济委员不可能退让。我们也做成决议说到年底之前，如果矿业法不能三读通过，那么其他的矿区的展延案全部要停止。所以未来台湾很可能只剩下亚尼可以继续的生产水泥矿，那么他就有可能因为独占、因为寡占、因为独门生意，所以他可以涨价，他可以确保他的水泥业在台湾是一枝独秀。这样的阴谋论，是有他的逻辑，是有他的轨迹可循。委员会的最后的时间，我们也会尽量减少争议。我们希望尽量能促成协议，真的不行的话，我们希望来促成全部照陈明文的版本通过，因为这个版本是去年七月这个局长上任的时候所提出来公告的一个版本。那时候其实很多我们团体跟包括林淑慧等一些立法委员看过都觉得还差强人意。我们希望今天的经济委员会至少送出去的版本，不能比去年经济部原先的版本要保守。那第二个就是我们呼吁行政院跟民进党党团一定要在六月十一号的临时会把矿业法排审。好，那真正在这个祈祷过世快要满周年之前，能够真的落实完成矿业改革。